嫂子，那你要不和东旭哥离婚，和我在一起吧？哟，三大爷，您这还真的大早晨起来去钓鱼了，这收获不小啊，2条大鱼。那可不，我家鱼丽不是怀上了吗？我得想办法给她补充营养啊。这钓鱼也不是很辛苦，虽然说起得早了点，但收获也就更大了。三大爷，你对于丽嫂子真好，将来于丽嫂子的孩子身体绝对健康。于丽笑着看了范植一眼，心想范植还真不算傻，会在严不贵面前演戏，这下应该是不用担心两人的好事儿被其他人知晓了。那当然了，我对家人还是非常关心的。三大爷，您这话说的有些过分了，谁不知道你对自己家里的人最抠门了？那是以前，现在于丽不是怀孕了吗？我就算是让其他人过得艰苦一些，也不能让她过得不好啊，这可关系着我孙子的健康啊。而且我就算是以前抠门，但我也可以改啊。小芝，本来昨天就想着请你吃鱼的，可你不在，今天正好钓了2条鱼，给你嫂子吃1条，也给你吃1条。真的吗？三大爷，你也太大方了，我正好也想吃鱼了。不过你也没有白请，我刚才也请于丽嫂子吃了一顿好的，这也是为嫂子肚子里的孩子做一份贡献，给她补充营养。哎呀，小芝你也很懂事，这个就叫做礼尚往来，街坊邻居之间就应该你帮我，我帮你，将来我孙子出生啊，也有你的一份力。这孩子出生可不是有我一份力吗？傻住，我看这鱼要不先放水桶里养起来，等你中午回来给小芝做饭的时候，就直接把2条鱼都做了，正好也让我们尝尝你的手艺。那至于有我的份吗？当然有了，你和小芝一起吃嘛，她又不是不让你吃。三大爷，您今儿个终于敞亮了一回。行，至于我给你们做，保证你们满意。不过您得多关心一下你们家于丽这身体，她都怀孕了，多在家里歇会儿，不用老是让她来伺候小芝。虽然说你们对范植有约定，但小芝也不是那种斤斤计较的人，你们就放心的让于丽休息一段时间好了，伺候小芝有勤俭。柱子哥说的对，嫂子，你还是多休息一会儿吧。以后柱子哥给我做好吃的时候，我就让他多做一份，到时候给嫂子你送过去，给你补身体。小芝还是你心疼你嫂子。行了，于丽，你起得挺早的，回去再休息一会儿吧，毕竟是有身孕的人，不能太操劳。行，那我先回去了。范植在严不贵走后，笑着对傻柱说：柱子哥，我刚才干的应该还不错吧？以后于丽嫂子应该不会那么早过来了，欢如嫂子应该能和咱们一起吃早饭了。你小子还算够意思，也算我平时没有白照顾你。行了，我先上班去了，中午再回来给你做饭。傻柱走后，范植坐在自家门口的板凳上。这时，许大茂推着自行车和娄小娥一起路过了中院。大茂哥，小娥嫂子，你们这是要上班去？娄小娥看向范植，眼中既有紧张之色，也有爱慕之情。大茂哥，你酒醒了吧？昨天还是我把你背回家的，谢成哥他扶不动你，我却能够轻松把你扛起来。看来平时我和你嫂子没有白疼你，关键时刻还能帮点忙。娄小娥见他没有暴露，松了口气，便跟着许大茂一起走出了院门。没一会儿，秦怀茹也过来了，二话不说拉着范植进屋。昨天一整天都没见你的人影，你也不知道来看看嫂子。昨天玩得开心，吃的也开心，就没顾上见嫂子你。不过我心里也一直想嫂子呢。嫂子，昨天吃的怎么样？是不是没吃上好东西啊？刚才吃早饭的时候你也没能来，你要是想吃，我家还有鸡蛋呢，你自己做的吃吧。嫂子也不缺嘴，昨晚傻猪给我们家送了几个菜，我婆婆和东旭也都没什么胃口，吃的不多。嫂子倒也不是真的怨你，只要你心里有嫂子就好。嫂子，我晚上睡觉之前满脑子都是你，就想着和你拉丝呢，要不现在咱们偷偷的玩一会儿。你昨天一天没和嫂子玩，不过现在不方便了，而且你家窗帘也不拉着，还是先别玩了，等咱们下午去了你家那头，咱们玩个痛快。嫂子，等下午去了我家那边，咱们再继续玩。小植，你真好，知道心疼嫂子。对了，你最近小心一点于丽他们家，你看于丽都怀孕了，三大爷还让她照顾你，他们这就是准备打感情牌，想拿这个来感动你，好从你身上捞好处，你注意一点，别上他们的当，知道了吗？我今天还请于丽嫂子吃饭来着，而且我答应以后柱子哥给我做好吃的时候，我就让柱子哥多做一份给于丽嫂子，给她补身体。你看你就是笨，他就是故意在你面前装可怜，想从你身上占便宜呢。你这么白白的给他吃好东西，不就是给严姐成养孩子吗？你不要指望将来严姐成的儿子能照顾你，他们家一家人都抠门，生出来的孩子也是那样，不可能想着照顾你的。嫂子，其实我感觉于丽嫂子和三大爷他们不一样，她是真心对我好的，所以我也愿意给她吃好吃的。你就是看人家于丽年轻漂亮，就觉得人家对你好，
连嫂子我的话你都不听了，他对你再好，能有嫂子对你好吗？嫂子才是真心对你好的，你得听嫂子的话，知道吗？嫂子，你放心，我心里有数的，不会被人白占便宜。你看，我请于丽嫂子吃饭，三大爷钓了鱼还送了我一条，这样一来，等你中午过来吃饭的时候，也能够吃上鱼了。我其实主要是想让你吃鱼，让你也补补身体。我见于丽嫂子天天吃鱼，就想着要是你也能天天吃到鱼，肯定会很开心的。以后我多请于丽嫂子吃几顿饭，三大爷就能天天送我鱼，到时候你也能天天吃到鱼了，这多好啊！秦怀如一听范直的话，才明白范直这么做是为了他，瞬间就感动得鼻子一酸，泪水都在眼眶中打转。小直，没想到你这么做居然是为了嫂子，你对嫂子真好，嫂子没有白疼你。嫂子，你对我好，我肯定也对你好啊。在我心里，嫂子，你是我最重要的人，我肯定要处处想着你。小直，在嫂子心里，你也是嫂子最重要的人。嫂子已经对你东旭哥没什么感觉了，和他比起来，你才是嫂子真正的男人。嫂子，那你要不和东旭哥离婚，和我在一起吧。